好嘞，大家好，今天董哥给大家了解一下这个，不管它是 U 盘还是硬盘损坏后，我们怎么去检测是硬件问题还是软件问题啊？我们先找个 U 盘，立即。好嘞，那我们想知道到底是硬件损坏还是软故障啊？然后我们可以点我的电脑。管理，然后有个磁盘管理。那看第一个，比方说在这 U 盘啊，U 盘如果插入提示格式化什么的，只要这个地方显示容量，这一般是软故障啊，所谓的分区啊，或者是有坏块啊，这个东西都我们都可以远程啊什么的都可以解决。如果假设的话，你这边是无媒体，那就是。硬件问题了，主控有问题，可能如果是移动硬盘的插上以后，然后提示格式化那啥，或者是初始化，但你点右键可以选择这个初始化，如果能初始化正常的话，那一般都是软故障，我们可以说通过编辑分区表啊什么的都可以恢复它。如果要是那啥出事不了，那就是一是有严重的坏道，第二有固件问题，第三那就是磁头不良导致的，那就是硬件故障了。硬件故障那一般都要开盘了，所以说大家要自己会初步的检测一下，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做起来也方便啊，你自己先了解一下是什么故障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